这是时隔一年之后，易水寒与袁啸天的巅峰对决。你到底是谁？你杀了人还栽赃嫁祸，到底有什么目的？要你们身上的雷麒麟和电麒麟，我还要让你们死得不明不白，受尽天下人的唾弃。曾经与易水寒平分秋色的袁啸天，竟然接不住易水寒三招，就被一掌打倒在地，雷麒麟也落到了易水寒手上。时间回到一个时辰前，袁啸天和北唐星儿来到凡人谷，却发现云飞已经气绝身亡。盛怒之下的袁啸天杀气腾腾地质问龙刚三人，为何不分青红皂白杀了云飞，说着就要对龙刚三人动手。幸好北唐星儿觉得疑点重重，出手拦住了袁啸天，给了龙刚三人一个解释的机会。我娘的，我娘就白白送死吧。那玉哥哥呢？玉哥哥惨死在云飞的手里，现在真不是老天有眼，一命还一命。你住嘴！龙秀这个蠢女人不嫌事大，再次出言激怒了袁啸天。眼见袁啸天在爆发的边缘，北唐星儿及时出言劝解，认为东方玉和云飞的死似乎都是有人在栽赃嫁祸，目的就是要让他们几人互相残杀，所以他们现在必须要冷静，才能调查出事情的真相，替东方玉和云飞报仇。啸天，你娘的死我们真的很遗憾，走开，我不想看到你们，走开！你们快走啊！北唐星儿心知龙刚三人会持续激起袁啸天的仇恨，让三人先行离开地牢，由他留下来安慰袁啸天。龙刚三人刚刚离开地牢，单公公就找到了三人，表示他得知袁啸天闯入凡人谷，担心龙刚三人不是对手，这才火急火燎的赶来，希望能助几人一臂之力。龙刚没有怀疑单公公，告诉他云飞被人杀死在了牢房，他们现在是百口莫辩。单公公闻言面露愁容，认为袁啸天丧母不会善罢甘休，给龙刚三人出了一个主意。已经造成了事实，多说无益呀，只有你们先动手，这样才有胜算呢。你是说与其等他把你们全杀了，不如先下手为强？不，我不能这么做。龙刚认为这件事是他们有错在先，不能一错再错，对袁啸天出手。单公公痛斥龙刚妇人之仁，等到袁啸天发难就为时已晚。而丹丹和龙秀两人虽然脑子不够用，被耍得团团转，可在这种大是大非面前还是比较拎得清楚，纷纷出言反对起了单公公。单公公一计不成又生一计，表示要带着龙刚去找袁啸天，当面将这件事情说清楚，要是袁啸天执意动手，他单公公好歹也是钦差大臣，岂会放任袁啸天大开杀戒。此言一出，顿时让丹丹三人感激涕零，龙刚也同意了这个方案，带着单公公去见袁啸天。与此同时，易水寒现身找到了袁啸天。袁啸天见到易水寒的一瞬间，就猜到他才是幕后真凶。你就是杀死东方玉和六王爷的黑衣人，我娘也是你害死的。没错，易水寒承认了是他所为，却并未与袁啸天动手，而是转身离开了地牢。袁啸天见状，放下云飞的尸体，带着北唐星儿追了出去。由于北唐星儿怀有身孕，体力不支无法继续追击，只好暂时停了下来。易水寒趁着袁啸天关心北唐星儿，突然从身后偷袭袁啸天，一掌将袁啸天打退了数步。你到底是谁？你杀了人还栽赃嫁祸，到底有什么目的？要你们身上的雷麒麟和电麒麟，我还要让你们死得不明不白，受尽天下人的唾弃。易水寒与袁啸天交起手来，可仅仅不过是三招，袁啸天就败下了阵来，雷麒麟也落到了易水寒的手中。见势不妙的袁啸天要北唐星儿赶快离开，北唐星儿自知不是易水寒的对手，急中生智拿出了电麒麟，将电麒麟给扔了出去。易水寒果然中计去拿电麒麟，北唐星儿和袁啸天两人也趁着这个间隙逃之夭夭。让你们跑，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，我迟早杀了你们。画面回到地牢，龙刚见袁啸天两人不知所踪，却留下了云飞的尸体，认为一定是发生了变故。单公公表示龙刚猜得不错，若是不出意外的话，袁啸天两人此刻已经命丧黄泉。双双毙命？你怎么知道？因为接下来要死的人就是你。